终于送走了炎热的酷暑，院子里的花花草草有些惨不忍睹。虽然现在午后的阳光还是有些炙热，2年前我用装修过后厨房柜门报废的多余门板做了2块 deck 护栏上的花架，这样我坐在 deck 上喝茶，或者是走进花园里，就可以望见一排花花草草。阳光和雨露在这个位置也刚好合适，不过这种表面镀膜的颗粒板是完全经不起风吹日晒，没多久的功夫已经严重变形腐烂，惨不忍睹啦。不过底下的支撑铁架还比较完好，所以我决定去买一些比较便宜的松木防腐板，自己来重新做一下这个花架。首先移走这些正在沐浴阳光的太阳花。西边的院子下午的阳光真的是有些猛烈，不过对于太阳花来说就刚刚好。我还在这排花架上固定了智能控制交换系统的水管，所以还要把这些水管先拆除掉。不过这也是很简单的事情，就是用了一些卡管线的塑料卡钉。然后来到 deck 下方，将支撑铁架的螺丝都卸除掉。由于木头的腐烂，许多螺丝已经无法用手电钻拧开了，只好慢慢用螺丝刀手动拧掉。这2块木板中间由于没有排水的缝隙，水分长期淤积在木头里，严重变形的同时，木头已经变得非常臃肿和沉重了。买来的防腐木是8厘米宽、2米长，先根据图纸测量的尺寸进行切割。我这里是需要将4排木板组合起来，中间要留出排水的缝隙。测量出下方支撑铁架的安装位置，在木板上做出标记。然后用切割下来的多余木板裁出一些小木块，用来临时固定一下木板，这样2块木板之间的间距就不会再滑动。
用合适长度的木块将4块木板正式连接起来，要避免将这些正式连接的木块钉在刚才做过标记的支撑铁架需要安装的位置上。最后拆掉临时固定的小木块。这样我需要的花架就成型啦。为了更好的保护防腐木，跟我原来的 deck 色彩统一，我买了一罐木蜡油和色浆，将它们倒出来混合在一起。调和的时候要注意一下浓稠度。用刷子最好能刷2到3遍，使木蜡油能完全浸润到木头里，每个角落都能均匀地刷到，这样后续使用的时候才能保护得更好、更持久耐用。刷完木油后，经过2天阳光的暴晒，我开始把花架安装回 deck 的护栏上。由于防腐松木板本身还是比较轻的，这个过程就相对简单很多。只要用长度合适的自攻螺丝将支撑铁架和木板连接起来就可以了。然后我用线管卡钉再将浇灌系统的水管固定在花架前方，这样我的花架就焕然一新啦。如果你也喜欢废物利用，有一些改造花园的小妙招想要跟大家交流分享的话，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
并在视频下方评论，我会第一时间回复留言。那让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吧。